好的，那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下怎么在 Blender 快速做出这一种 trail，一个网格拖曳残像的一个特效的效果。那我自己尝试了几个插件之后呢，那是比较推荐这一款给大家。这一款，然后它有提供一个免费的版本可以去做试用。那会推荐这一款的主要原因之一是它有一个非常完整的材质库。那基本上只要做好设定之后，快速的套它提供的这些材质，基本上都可以做出一些蛮酷炫的效果。那按照惯例，我这里也会把一个我这边自己购买的版本，然后分享在我的连结里面，提供给大家去做学习用途。好的，那我们就直接进到 Blender 吧。首先呢，这个插件解压缩之后，会看到是这个结构。然后我这里是建议各位，把这个 image 的这个资料夹，剪到你自己习惯放 Blender 插件的位置。好，我们在这个 File Path 这个地方，然后选择添加一个新的路径，然后这里的路径呢，就是指定到你放这个插件的位置。OK， 就直接放在这边，然后路径指定一下，像我是指定到这一个位置。好，那指定完成之后呢，在这个 Asset Browser 这个地方，资料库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到，它有这个很多的 material 可以做套用。好，那基本上你这里有看到这一些 image， 就是代表已经是安装成功了。好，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怎么去做设定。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实际使用这一个插件哦。那这里我有一段这个角色的动作演出。好，那我们要做这个 trail 的话，首先你需要有一个形状给它嘛。那我这里是用这个 circle。那这里有一点要注意的，绝对不能用这个 curve 里面的因为你 curve 里面你到时候这个插件是生不出这个拖曳的这个 mesh 的。这个我已经确定过了，所以记得要使用这个 mesh 里头的形状。好，那我们这里就快速的编辑一下这个。好，先这样子，然后我们给它一个 constraint， 这个，然后选到我们角色的手部的骨骼。OK， 好，那我们现在来移动这个动画的时候，这个 curve 就会跟着我们这个手的位置一起变。好，然后重新命名一下。好的，然后另外一边的右手也是一样的操作。我们把中心点设置一下，然后确认一下。好，那这两个形状已经处理完成之后，直接把这个插件的这个拉到场上。好，那你拉上来这边应该会有一个这个 Trail Blade， 那直接到修改器里面，然后这边有一个 Reference， 我们选择我们创建的这一个Curve， 那一个它就是对应一只手，所以另外一个这边我们就给它Reference 设定成右手，然后我们空白键让它去模拟一下。好，这个时候就可以看到有这个效果了。好，
所以这一款插件的这个设定还是相对很方便的。好，那这里介绍一下这里面的几个比较重要的参数啊。好，这边有一个这个 max edge， 它预设是20。那这个数字越大的话，那你的这一条线它生成的时间就会越长。哦，那你如果想要短一点的话，那就是降低这个数字。然后下面有一个细分数，那预设是1。那这里我建议大家在调整的时候都先把它设定成1。那等你的效果设定的确定之后，那再加大这一个细分数，然后可以看到这一个细分是1的时候，它的这个锯齿就会比较明显。然后我加强到6，它这边就会稍微的光滑一点。好，那主要基本上就是调整这2个参数，然后可以针对颜色去做一些更改。好，那因为我们这边是左右手嘛，所以我这里如果调整好的话，我可以直接在这个上面 Ctrl C， 就是滑鼠移上去 Ctrl C， 然后直接不用点击，也是滑鼠移到这个颜色上面 Ctrl V。好，那就可以快速的设定这2条。好，这2条不同的颜色。好，那还有一个比较常用到的功能哦，就是例如我可能前段我不希望这个角色手接地的这个位置有这一条的效果，那我要怎么设定呢？我就大概在好，假设15帧的时候，我希望不要有这个效果。那就关掉这个 simulation， 然后旁边有一个这个下 keyframe 的。好，然后16帧我再把它打开，再下一个 keyframe。OK。好，那我这里重新模拟一次哦，这个速度很快。好，这里可能看不明显，我把右手这里也一样。我在15帧的时候把这个 Run Simulation 关掉，然后16帧的时候打开。好，然后我们再模拟一次。这个有时候它会没那么快，你可能要多模拟几次。像它这边下面有一个这个紫色的进度条，那就是让它重新跑一下。可以看到现在影片中这个一开始角色手接地的时候就没有那个效果，然后到第16帧开始的时候，再恢复这个残影的这个效果。好，那基本上整个设定就是这么简单。然后等你的所有的这个动画设定完成之后呢，你可以加大细分数，然后到这个Physics 的这个位置，然后去 bake 你这个 simulation 的一个模拟效果。好，那要注意的是，好，这边它有一个 bake 的资料夹，那你可以去指定一下路径，那它会把这一个模拟的效果记录在的这个 catch 档记录在你的这个路径下。好，那原则上这样子你去算图的时候就会有这一个特效了。好，那今天分享就到这里。